好了，这一天把一首《十年戎马新孤单》串烧另类送给大家，希望你们多多喜欢。喜欢的话，大家多多点赞、分享、关注，谢谢你们。来自我们的搭档缇娜，一首合作的作品送给大家，希望你们的喜欢，谢谢，抱拳了。十年戎马心孤单，尽退江湖为谁战？如果有钱你敢当？挂帅出生在敢办？今日家堂你已输，我还怎能继续哭？造你三千勇者夫，我的鲜血尽来挂皇都。北斗七星八卦阵，化成了红尘暗火棍。暗火棍被擒棍，只因心中太苦闷。风雨变幻接你们，嗜血魔剑的破铁幡。你力以破有何干？把那早已退隐归谁战？一天两套另类词，不管你所知不知。为了我再辉煌时，突出军马再没吃。兵马奔驰多豪迈，令你呐喊多痛快。霸主君王这一大把巅峰，你得出一败。曾经他是王者，后来说声算了。空手那位云马大帅，他让别人赚的。他从暮云奔征，他早已看淡输赢。中间礼上比以往我多了几分沧桑。他曾经年少轻狂，为了江山疯狂，为了成王多少年来只有康道奋战之方。当血流深不止，战争真未停止。身边兄弟战将的战争而死，他得到江山放弃多少，他最清楚。但已选完南路，说哪有后退的路？一路关关斩将，将也身沉重伤。上手扎满了鲜血，却主导不了方向。他从当年匹马，直到一方称霸。他为我自己除了名义，还得到了什么？兄弟也有背叛，但多数还在身边。这些真正的兄弟，他们誓不畏寒。他得到这一切，也有应该的代价。但你给我一插上。好了，嘴瓢了，我就不喊了。然后呢，这首作品送给大家，希望您的喜欢。喜欢的话，朋友们多多点赞，多多转发一下，分享到你的朋友圈，谢谢你们了。我是您的好朋友六鹏，拜拜。